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别的咱就不说了啊，你带多兰剑啊，你带破萃取，俺俩压啥人啊，兄弟？你还跟他合兵发去啊？玩女警不打死那没人？这伤害哪够啊？我看看，差一点攻击力也行吧，就是差点血量。全军出击！开我的盾牌，谢谢静欢，跟我来蹲。打野自己打的。我的头盔让我成为一名普通士兵。先杀维恩啊，或者先杀莫格纳也可以。踩住哦哦哦，致命点燃。行呗，再走。没有攻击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女警是个傻子啊！闭上你的嘴，别跟我说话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不配拿任何一个人头。走。只有杀戮。有眼儿，有眼儿就有眼儿呗。那他中抠了，那俺们就把那个螳螂给他杀了，对不对？一样的嘛。你实在不行，把他打野换了，咱不也不亏吗？你这硬死吸铁石。你说你玩个女警，你站的他妈比维恩还后边，你玩啥女警啊？你说。我操了，不交净化你点他呀。万物都会坠落，寒灯是我们必然的宿命。点人会不会？平 A 总会吧。力量意味着你的毁灭。你玩女警不压维恩就别玩女警，玩没意义，不如玩个大嘴儿，你知道吧？你要玩女警连维恩都压不住的话，就别玩女警，玩个大嘴儿挺好的。杀你咋的呀？你只能战胜自己。那维恩怎么不动了呢？我操！要么我就自己秒。只要会流血，
就是我的手足。不行，我得自己杀人，你指望不了这女警。林立的长枪在麦田面前躁动不安。踩住欧欧接扎接平 A。回家不行，游走吧。那为人带个净化，本身吧，这净化，我想单吃它费点劲，你知道吧？就得靠正常的伤害把它堆死。这女警不会玩，我们杀为人比较费劲，不好杀。我老补兵干嘛？补兵凯瑞呀、啊！剑圣指定还得出来，我估计得等会儿呢。不出来呀、啊？哎，唐拉萨呢？在我脚下，没抠不到应该。哎哇，这他能抠到？哇，狗熊六级了，可以呀、啊，狗熊，我挠他。回头杀！我还要死多少次？谢谢啊，我失恋了，所以送飞机儿。那行啊，祝你继续失恋啊，兄弟！你多失恋几回，我们的皇帝是不是就有着落了？真能跑啊，这剑圣！世界在动，干啥呢？你干啥呀？赶紧把这女警给我杀了，我真受不了这人。得了，踩住 A 绝招。站起来，再和我打一场。漂亮。狗熊还像点人啊，狗熊可以，大狗熊出手要快，下手要狠。
回家出墓印去，来个德克萨斯墓印，够没够啊？哎呀，差点钱呢。翻过一座山，你就高过一座山。走了，不补了，刚好我们德克萨斯墓印了。都有惩罚就算了吧，啊，有惩罚就不补了呗。我操！长枪所向，一往无前。我想问问他为什么出无尽？你出无尽什么意思呢？你第一件装备出无尽呢？剑圣什么的，哎，行，咱俩就互换大招。我看你剑圣大招好，还是我盘身大招好？啊！我他妈一刀扎死你！啊！我扎死你！我让你出门就放大啊！盖棺才能论定。家伙！我将会合，与我的名字一样，早在。有点儿啊，生命就是一场无休的战争。哎！哎，喂 ！Hello， 能听见吗？喂，能看见吗？喂，喂，这怎么的了？这是，我也开始了。谢谢想看猴哥玩，杰拉等待，杰拉的等待。闪现踩住，哦，接扎，哎，接扎，接平 A 吃药，踩住 A 接扎。扎 A， 咻！就你叫麦敢辣呀？啊？对不起，我冒着飞了。潘森确实有点太费蓝了，这英雄。我将心
但我十五分钟再整女神之泪其实有点慢了，算了吧。上路有个天使跟狗头人，他狗头人是个 AP 的，哎我的妈呀，看看这天使到底怎么回事，踩住我，哦加扎，命运是我手中的武器，在他们家野区啊，差点眼儿。剑圣咋去了？剑圣，剑圣怎么人没了呢？我寻思搁这打鸡呢，我直接这是假装往下飞，其实我们是打鸡。你咋的呀？我追，好大。踩住 A 加扎，咻！来个收集者，杀死我，至少我能以凡人之躯复活。我出个破败。什么怜悯和慈悲啊！千百次，我曾找到自己新的极限。打个眼神，我仍旧一心前行。踩塔吧，对面这又天使又恶魔的，又天使又莫甘娜的，这剑圣啊，刀剑相助，那声音曾在我耳畔逝去。有扫描，行吧，可以打，闪现踩住，哦，接扎，突突突突突突，咻！站起来，踩上路吧。他们家螳螂哪去了？掉线了。哎呀，这剑圣指定又得飞，来吧，大招换大招来！踩住，哦，接扎。哎，剑圣为什么刚才开大招依然还是被减速了？这是 bug 吗？不像个人呢。你咋的呀？呀，这莫甘娜居然能把我杀了！哎，这怎么走？我来个这个，算了，不来这个。
我们还是来破败吧。潘森没有破败，那就是没有灵魂了。哎呦，剑上！他们从天空中看到的是战争，一场火箭，一点杀戮。先插个眼儿啊！这边是没有视野的，但是对面人有点多。莫敢拉是吧？咻！人有点多呀，这都减速了，挺烦人。这边狗头人如果不来的话，我们就丢了。狗头人来了的话，其实还好啊，还好。就你给我把这曼嘎拉赶紧给我杀了，瞅着曼嘎拉就烦。电焊工给我支了他，支了他，支了歪了。无尽女警是杀人了是？女警看起来好看，我跟你们说，这女警不是说不会玩，这女警压根儿就没有脑子，你知道吗？她压根儿连小学她都没毕业。或者就是她十年没玩了，十年脑血栓，然后想玩一把抽烟之间。这螳螂是掉线了，掉线了。你说那无尽之刃顶上都给你写着呢，如果你拥有至少60%的暴击，你就会获得35%的暴击伤害。他还以为是10个版本之前那女警先出无尽的时候，你看。